今年二月份，泰国前总理银拉被指控当政期间大米收购项目当中违反泰国刑法和反贪污法，导致国家财产巨额损失。泰国军政府现在就颁布命令了，表示说要没收银拉的财产作为补偿。银拉当天就在脸书上面发表一封英文信件来回击了，信中就批评说泰国政府错误的扮演法庭角色，判决他进行索赔有失公正。而除了刑事诉讼以外呢，银拉同时还得面对民事诉讼，赔偿高达6000亿泰铢，折合台币大概是5700亿元的赔偿。